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8月3号，星期二，欢迎大家参加王健每日观察直播2的节目。我们今天就一个主题，从李光耀到李显龙，新加坡角度的中美关系啊。那么我们之前在讨论所有的有关中美关系的角度，通常要么是中国，要么是美国，要么是欧洲啊，那么很少从亚洲的角度啊，特别是东南亚的角度讨论这个中美关系啊。为什么？因为，但是我觉得新加坡的角度就很特别，因为这里面涉及到李光耀，也涉及到李显龙这两个人，这父子两个人呢，跟中国有特殊的关系。跟美国也有特殊的关系，他在中西之间有一个这种纽带的角色，所以他在讲中国或者讲美国或者讲中美关系呢，有一些独特的看法，这些看法非常具有参考价值啊。那么以前的中国领导人，从毛泽东到邓小平，包括到这个江泽民，都非常乐意和这个李光耀接触啊，听他的意见啊。这也是为什么新加坡在中国改革开放的过程当中扮演一个特殊的角色，会有这个苏州工业园的原因啊。那所以我们今天就来讨论一下这个议题啊。怎么我这里看不到 ？OK， 好吧。那我今天先讲一个背景。什么背景呢？就是最近一段时间围绕着东南亚，其实中美两国呢做了很多的动作，只是有些动作我们看得到，有些动作我们看得不那么清楚啊。先说美国国防部长这个奥斯汀是访问了新加坡、越南跟菲律宾啊。那么7月26号到27号访问新加坡啊。那么分别见了新加坡的国防部长，然后出席这个 IISS 啊，那么举行的这个论坛，包括什么呢？包括他在新加坡讨论南海问题，讨论这个台湾问题啊。那么然后这奥斯汀28号到29号访问越南。访问越南这一次呢，他见到了国防部长和这个国家主席和总理啊，分别都见了啊。然后就是美国会和这个越南合作开发武汉肺炎疫苗，那么为越南提供装备和这个设备啊。这是28、29到30号就访问菲律宾啊。菲律宾见了杜特尔特，然后杜特尔特就收回了这个终止菲律宾和美国之间的终止访问部队协议的要求。那么等于就是，然后奥斯汀30号就和菲律宾的国防部长会谈，恢复美菲之间的访问部队协议。恢复这协议的最重要的意义就是美国有条件利用菲律宾的军事基地啊。那2个军事地，苏比克湾啊，这是一个啊。所以你可以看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访问东南亚，这是一个被关注度不高，但是实际上有很重要的影响。然后是布林肯是这个8月2号到6号，他是要参加5个和东盟有关的这个部长的视频会议啊。那么这是一个啊。然后呢，同时呢，他还会见什么呢？见印尼外长马尔苏迪啊。那么所以你可以看最近一段时间，然后紧接着啊，这个副总统贺锦丽就是8月22号到24号访问东南亚啊。然后是这个越南，一个是越南，一个是新加坡，一个是新加坡跟越南啊。那么可见美国在最近一段时间，美国密集的对东南亚国家投入资源，这是一个。另外一个就是美国印太司令部8月2号宣布，从这个8月2号开始到27号举行一个2021年最大规模的全球军事演习啊。
那么美军的各大兵种和英国、澳大利亚、日本一起搞了一个这个横跨17个时区的这个军事演习。那么包括什么？包括美国的海军、美国的海军陆战队5支海军的舰队，还有3支陆战远征军，然后动员航空母舰到潜艇、大小舰只36艘，整个军力是25000人。那么军演的前半段只有美军参与，后半段就美军的盟友加入，包括英国、包括澳大利亚、包括日本参加。那么项目包括野外作战、后勤支援、两栖作战、空地作战、海空作战、特种部队作战，提高这个协作能力。这是一个就是横跨14个，横跨这个17个时区那么这是一个。另外一个就是第5代航母和第5代战机这个入驻这个西太平洋。尼米兹级的航空母舰叫卡尔文森号。卡尔文森号的航母战斗群8月2号离开这个加州圣地亚哥海军基地前往参加这个 AISE 2021这个军事演习，并且部署到印太地区那么这是和以往的这个航母部署不同，卡尔文森号搭载了一个中队，就是12架 F-35C 战机和这个鱼鹰战机这是美国航母首次携带第5代战机在亚太地区部署那么连同卡尔文森号的 F-35战机，那么也就是说，现在美国在西太平洋，也就部署在中国周边，总共有100架第5代战机部署这是一个。然后就是很多英国航空母舰伊丽莎白女王号现在过了南海，过了巴士海峡，现在那个通过了台湾东部太平洋，北上日本这是伊丽莎白女王号。然后是这个德国护卫舰巴伐利亚号8月2号从德国的北海威廉姆港启程，赶赴南中国海。这是第一艘在南海航行的这个德国军舰。然后就是印度印度国防部宣布这个印度派遣4艘军舰进入南海进行2个月的部署那么期间将会进行一连串的军演那连同之前发生的这个法国的军舰、意大利的军舰，那么基本上你可以看到这个西方国家包括印度就不断的派军舰在这个南海航来航去就我们讲南海现在有点像这个公交化，这是一个还有一个就是7月29号我们之前讲的这个3个国旗，日本、美国这个还有这个台湾三个中华民国国旗，3个国旗挂在一起其实是什么？就是台美日国会议员的战略论坛这个背后是谁呢？背后是安倍晋三。安倍晋三是一个主要的推动的力量。然后就是中国国防部长王毅8月3号这个视频方式出席中国和东盟的外长会议那么东盟10国外长和东盟秘书长会议与会大概就是这样。这是个背景也就是说，中美两国在东南亚地区的角逐越来越激烈。那好，我们就来谈谈这个李显龙眼中的中美关系。李显龙是8月3号以视频方式出席2021年美国阿斯彭安全论坛，那么第1场对话主要是针对国际合作、中美关系以及全球化进程的热点话题。他和这个《纽约客》的撰稿人叫 Evan Osnos 进行对谈那么基本上都是问答。那在这个过程当中，他讲了几个热点问题，其他的我就忽略掉了。那这里面
我以下全是李显龙讲的话，我就不再说啊。那么这里面讲了几点啊，第一个啊，李显龙认为东升西降的想法是错误的他说这个有些人相信，也写了出来，说美国正在永久的衰退，但是我不这么认为。我告诉他们，你看看所有华裔诺贝尔科学奖获得者和医学奖获得者，除了一个是中国公民以外，他们要么是美国公民，要么就是变成了美国公民这里告诉你一个道理，美国能够吸引来自世界各地的人才，他们才华横溢，充满活力。有时候美国似乎在朝着不可挽回的错误方向前进，但是之后美国有能力重塑自我，并且重新振作起来。那么他把这个话题说完，所以呢，东升西降这件事情是不对的是不正确的那么翻过来，李显龙问美国他说，如果选择和中国为敌，他们是否意识到中国可能会是多么可怕的敌人李显龙说，中国不会消失，中国不是苏联，也不是这个门面中国是一个充满了活力和力量，拥有人才，并决心在世界上占据一席之地那么这样的看法一部分源自于群众路线的鼓动以及被灌输的世界观但是也来自于民众深深的自豪和自信也许他们接受的受害者叙述比别人多一些但是他们真诚的相信他们被践踏过李显龙对中国的历史还是非常的了解非常了解他们记住他们的过去，并且决心继续前行，告诉别人我们不会消失李显龙说他注意到中美两国彼此之间强烈的这种情绪在美国对中国强硬不仅仅是两党之间的共识，也蔓延到美国民众当中那么同时在中国人的民主主义高涨，甚至高层也认为美国要遏制中国所以李显龙认为要扭转局势，重塑中美互信合作，需要两国领导人展示政治家的风度、勇气和政治领导力他说世界上许多国家都希望美中两国的恶化关系可以得到控制，许多国家包括美国盟友和伙伴都希望两国共同建立联系他说美中一旦发生冲突，不仅对两国，对全球都是灾难这是关于中美关系，关于中国，关于美国他都说了一下然后他说台湾问题他说中国大陆不会单方面向台湾采取行动，但误判和意外的风险是存在。总体而言，台湾明天不会有危险，但存在中度风险这是一个总体判断。他说，对中国大陆民众而言，台湾问题是一切核心利益的母题，是最重要的国家议题，而台独是绝对醒目的红灯维持九二共识是两岸维持关系和展开合作的可行方法，但台湾方面已经表态不接受九二共识，所以而制定替代表述又非常困难所以他分析，在这种情况下，北京最大限度的限制台湾的国际空间，但不会在不受冒犯的情况下采取单方面行动，因为这么做风险极高，即便成功也付出巨大的代价。所以呢，在当前的两岸局势当中，美国的立场十分关键。在过去几年里，美国显而易见地增加了与台湾的互动，包括军机到访、外交邀请和访问，这都被两岸仔细的观察。所以可以肯定的是，本届美国政府立场非常审慎他举这个奥斯汀访问新加坡的例子，他说奥斯汀在演讲当中，他对台湾问题做两个重要的表态：第一，没有人愿意看到现状被单方面改变；第二，美国将依据《台湾关系法》和美国的一个中国政策，支持台湾维持自我防卫能力。所以他说，奥斯汀这个声明非常谨慎。说如果能够明确并一贯的维持这个谨慎立场，台海两岸的和平和稳定就能维持这对整个区域至关重要。
美国和中国的整体关系也很重要啊。那么李显龙说这个美国副总统哈里斯将在2周内访问新加坡和越南，显示美国仍然重视这个区域，各国也欢迎美国回到过去几十年所扮演的作为本区域国际秩序稳定器的角色。李显龙的立场不一样啊，他重申希望美国在未来时机成熟的时候加入 CPTPP 啊，就是跨太平洋伙伴全面进展协定。因为除了美国的军事存在，亚太国家也希望看到美国在本区域有深度经济利益，并与区域国家一同前进。这李显龙的整个的表述啊，还有一些其他的议题我就去掉啊，就集中谈中美关系，谈台湾问题，谈美国在这个亚太地区扮演的角色。李显龙的这番讲话和他之前的一系列的叙述是有明显的立场上的改变啊。那么在今天的讲话之前，李显龙的讨论的中美问题的时候，他更倾向于中国。那你可以看到，现在他更倾向于美国，为什么？他更强调美国在东南亚的存在啊，这当然是因为拜登政府的这个整个的印太战略的逐步的实施啊，这非常反映了东南亚国家的一个观感啊，他们的观感是什么？他们不仅仅是需要美国的表达或者是陈述，他们需要美国在东南亚的存在，这个比什么都重要。所以你看，李显龙强调2点，第一点，希望美国加入 CPTPP 啊，美国加入 CPTPP 很重要，因为它等于是美国就实现了经济上的存在。那当然，另外一方面是军事上的存在啊，等等啊。所以你可以看李显龙的这一系列的表达了2件事。第一件事，台湾问题很重要啊。当然，你看这整个表述可以看得很清楚。第一，李显龙对中国问题、对印太问题、对两岸关系非常熟悉，他讲出来的话都非常的准确，就是说形势判断清晰准确啊，这个是没有，这个是整个东南亚国家的领导人当中没有人能够做到这一点，甚至西方国家的领导人没有几个能够像李显龙这么清晰的把整个印太地区的这个局势讲得这么清楚啊，这个和谁很像？和他父亲很像啊。新加坡作为一个城邦国啊，城邦的国家，它的安全形势非常脆弱，所以它非常的清楚，它需要对整个区域形势表达，呈现出非常清晰的概念啊，所以它为什么会这么清楚？这是一个方面。另外一方面，新加坡李显龙总理的这个看法和定位在转变当中啊，在转变。你选择2年前他在讲中美关系啊，我有一些资料啊，我就不再念了，我要留点时间给李光耀啊。他更多的强调的是中国，为什么？因为中国在东南亚的存在。那么现在当然，其实现在中国在东南亚的存在远远强过美国。不过没有关系啊，这个形势正在发生变化啊。那我再讲讲这个李光耀啊，我对李光耀的评价可能会是比较高的，但是当然这里面涉及到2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李光耀和新加坡在中国的这个历史进程中扮演的角色啊，包括像这个苏州工业园，包括这个李光耀和邓小平的关系等等啊，所以我这里选了2段啊，一段呢就是李光耀在2014年的一个描述啊，他对一个看法，就是
关于中国的未来，关于中国内部的情况，包括关于中美关系啊，包括中国的未来，他有些东西看得很准确，但有些东西当然有些历史条件也不一样啊。另外一段呢，就是2015年的一个访谈，我选了其中一段，因为太长了，我选了其中一段。那么那一段呢，其实很能反映什么？很能反映李光耀心态上的变化。我为什么选14年跟15年？14年、15年，基本上你可以看，中国国力上升到顶峰是什么时候？基本上是2016年，也就2014年、2015年，其实是这个趋势非常清楚的，出现了一个非常清晰的这个趋势啊。2016年基本上到了顶。那么17、18年18年开始拐，19年是拐头就确认这个确认所以14年我们就来看一下李显龙是怎么说，李光耀是怎么说的关于中国的未来，他这么说，他说中国人复兴的民族使命感是一股强大的力量，中国有成为世界强国的实力中国希望世界接受它本来的模样，而不是以西方社会的附庸身份被世界接受这个描述是对的那么西方和其他新兴国家不一样，中国想按照自己的方式被世界接受，而不是作为西方社会的荣誉会员所以，但是呢，所以李光耀很了解中国他说，中国告诉我们，国家无论大小都是平等的，中国不会是个霸权国家。但是，当我们做了中国不喜欢的事情，他就会告诉你，他会就说，你让13亿中国人不高兴了，所以呢，要搞清楚你的位置理解吗？所以李光耀非常了解中共的这种话语背后的这个意思然后他说。他说：“中国已经得出结论他的最佳战略是创造一个强大和繁荣的未来，利用大批受过教育、技能日益熟练的工人，赶超其他国家。中国会避免任何损害中美关系的行为，挑战美国这样一个更加强大、技术领先的国家，将毁掉中国的和平崛起。”这是2014年的看法然后，国内生产总值才是国家实力的关键，而非人均水平然后他说，1年前，一位70多岁的中国领导人问我你相信我们在和平崛起上的立场吗？我回答说，是的，我相信。但有一点要说明你们这一代人经历过抗日战争、大跃进运动、文革和四人帮。还见证了改革开放政策的实施过程你们知道陷阱很多，而且知道如果中国要一帆风顺不断的发展，内部需要稳定，外部需要和平。然而你们给中国年轻人灌输了太多对民族复兴的自豪感和爱国主义思想，这可能导致不稳定。这位领导人说他们会确保年轻人明白这一点。这是谁70多岁中国领导人谁？那就江泽民了我希望他们能做到，沿着这条道路走下去。年轻一代可能在成年之后，觉得自己已经长大成人了。中国有成为世界强国的实力这是一个他说，中国实施民族复兴的主要障碍是什么？主要挑战是文化、语言以及不能吸引同化其他国家的人才，今后还会面临治理方面的挑战那么讲很多，他还讲了一些在中国治理的问题当中，主要的问题之一就是缺少法治。在巨大的国家里，仍然有一些黑恶势力在当地横行霸道那么这是讲中国讲中国一个是文化的问题，一个是法治，但是他不理解。当然，新加坡有法治新加坡的成功，这个其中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法治
然后就是说，我不认为美国会从亚洲撤离，但是我认为中国的国力在增强。他说，中国会成为西方式的民主国家吗？不会啊，这是李光耀的看法。中国不会成为一个自由的西方式的民主国家，否则会崩溃啊。那么中国人要的是一个复兴的中国，为了实现中国的现代化，中国共产党领导人尝试一切的办法，但多党制下一人一票的民主制度除外。他们的两个理由是：一，中国共产党必须掌握权力以维持稳定；二，他们对多党制的不稳定怀有深深的忧虑啊。那么中国已经发现，要管理一个现代的国家，它需要法治。如果中国领导人是务实的、现实的，没有被意识形态迷住双眼，那么中国出问题的概率大概是20%。我并没有说这个概率是0，因为中国的问题比较严峻，制度变革、商业文化变革、反腐以及新思想体系的形成。他说，我把习近平归类于纳尔逊·曼德拉这一级的人物，他们有强大的情感自制力，不会让个人的不幸和苦难影响他的判断。换句话说，他让人印象深刻啊。然后他讲，这个21世纪将是大国争夺太平洋主导权的世纪，因为太平洋地区将成为新的经济增长热点，全球经济的大部分新增成果将来自这个地区。然后他就说，新型的中美关系，他说美中两国出现严重对抗的可能性有多大啊？他说现在不是冷战时期啊，那么现在中国的行为纯粹是为了自己的国家利益，他对改变世界不感兴趣。这是2014年啊，所以他误判了习近平啊。他说美中关系不同于冷战时期的美苏关系啊，那么双方不存在意识形态的冲突，中国已经满怀热情地实行了市场经济体制。那么美中关系当中，合作与竞争并存，两国之间的竞争是不可避免的，但冲突并非不可避免。美中爆发军事冲突的可能性非常小。他说，中国领导人知道美国占据压倒性的军事优势，而且这种优势在未来几十年里保持不变。中国推进军事现代化，但目的不是挑战美国，而是在必要的情况下实现两岸统一啊。然后他就讲什么呢？中国的未来的改革。他说，中华文明是古老的文明，不会因为外在的压力或者制裁而轻易变革。只有当他们的领导人、思想家和知识分子都相信采用其他社会的一些属性与特色对中国有利时，变革才会到来。这是有道理的啊，他在讲这个话啊。中国有可能变成一个盲目排外、奉行沙文主义的力量，会因西方试图放缓或者阻止它的发展而仇恨敌视西方，也有可能变成一个行为文明、积极参与世界事务、更具世界特色的外向性的国家啊。亚太地区和平安全将取决于中国朝哪个方向演变啊。这是2014年的看法。到了2015年，他怎么说啊？2015年的10月26号的一个访谈，他说：“我对习近平说，再过几年他就不用来新加坡向我们学习了，我们将去中国向他学习。”他说他当然不同意，他说不，他对我们的制度啊，就是他是讲的习近平啊，说习近平对我们的制度感兴趣。他的意思是，他们没有英国制度给我们提供的那种结构，我们建立的结构能够支撑一个领导人，一个脆弱的领导人，而不至于垮台。当然，这种状况不是长期的。然后他说什么呢？他说你是否他说李光耀说你必须接受他们他们讲的是中国啊，在这个地区是老大的事实啊，他们在太平洋地区不是最大的啊，因为美国总会在那里制衡他们。
但是他们会逐步让美国离开沿海地区，那是我们不得不接受的变化啊。他说记者问，奥巴马总统正在对这个地区做出新的承诺，被称为奥巴马的太平洋轴心。我们看到希拉里·克林顿在一艘航母前演讲，这确实是美国在这个地区的长期承诺吗？给你看一下这个李光耀怎么说的。李光耀说：不存在长期承诺这回事啊，这是一种愿望的表达。他希望能够持久，但并不意味着无限期的延续，因为势力格局会变化。他们讲的是美国，他们位于距离这里8、9千英里的太平洋另外一侧，跨越这么长的距离，利用日本作为基地来发挥影响力，可不比你越过自己的海域或者专属经济区，在你所在的区域发挥影响力那么容易。讲的是什么？讲的是美国的区位和中国区位的影响不一样。所以因此，美国正打算耐心的等待事态的发展吗？是的，当然是。他误判了，中国等不及了观察这2年南中国海争端，您可以从中了解中国将会如何应对吗？李光耀这么说，他说，那里涉及到他们的核心利益他们根据一些文件划线认为这是他们的领土，就是那9段线中国对这些沙洲和小岛拥有主权，他们期望底下有石油、天然气。我认为他们在这个问题上会采取非常强硬的路线，最终这个问题会根据联合国海洋法得以妥善处理，因为这是唯一不需要任何一方退让的方法。这是他的看法然后就是大概就是这样你可以看到李光耀父子他们在讨论中美关系，讨论中国讨论中美关系，讨论美国在印太地区的作用的时候，有3个非常清晰的立场第一，相对来说他们是比较客观他们是比较为什么？因为他们所处的位置，他必须客观才行，他不客观的话，他没办法去做出一个正确的判断。所以第一比较客观，第二呢，相对来说他在中美之间呢不会一面倒的倒向一方为什么？美国原来是在东南亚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存在当然后来不一样，发生了一些变化，但是中国在东南亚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存在。对于新加坡来说，它没有更多的选择，它必须保持跟双方的关系，所以它不会倒向任何一方，所以它是相对中立。这是第二个，第三个，无论是李光耀还是李显龙，他看中国问题，看这个两岸关系，看中国对美国的态度是比较客观的。你可以看到李光耀，当然李光耀有些东西没看到，就是关于这个习近平后来的变化，但是有谁看到了呢？没有人看得到。所以这一点也是非常清楚的证明了一点什么东西，就是历史的进程，老实讲做前瞻性的预判是非常困难非常困难。好吧，那我们今天我们就把这个我重新调整一下我这里有点问题。哪儿去了？OK，好。
什么情况啊？OK，好，那我们今天的这个主题就讲了这么多，我们就下面进入互动啊。进入互动之前，温馨提示，请大家点赞啊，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那么进入互动之后呢，请大家不要聊天啊，四个情况、问题、观点、情绪，好吗？好，谢谢。那下面就这个，我看一下啊，嗯。明谢三门高，谢谢啊，老罗王，谢谢啊。观点，新加坡真的很厉害，他知道给中共面子，给欧美国家里子左右逢源啊。新加坡作为一个城邦，它必须左右逢源啊，它不左右逢源是有问题的啊，因为这是它的生存之道。观点：新加坡一直站在中共的一边，而且不管什么方式或者是政体，不管谁是谁非，都支持两岸统一。在这个原则上，新加坡是站在台湾对立面。台湾人民多数误看了新加坡啊，我不同意啊，这是不对的啊。如果讲反共的话，整个东南亚国家讲反共的话，基本上没有人比新加坡更反共。啊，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新加坡当然有些话他必须这么说啊，但是他并不意味着他支持这个立场，因为新加坡只是做一个什么关系呢？你更多的看到的是什么？看到的是他给邓小平或者给江泽民提一些意见啊，他更多的是这种角色。他作为我们举一个非常简单的例子，李光耀。李光耀访问美国，见奥巴马，提出来，奥巴马政府，你们应该重返亚太。结果奥巴马真的听了李光耀的意见，重返亚太这件事情，李光耀在美国政府之前提出来，所以为什么李光耀提出来美国应该重返亚太？当然是因为新加坡认为美国在亚太地区的存在更重要，更具有战略性的价值。提问：新加坡究竟是不是民主国家？为什么这个问题始终有不同的观点？当然，人民行动党一直在执政啊，这个问题是事实。那么，新加坡也不断的被人挑战，人民行动党呢在执行一个事实的独裁政权。那么新加坡当然有自身的民主制度啊，这个它的民主制度跟人民代表大会是不一样的，它真的一人一票投啊，所以有人质疑啊，但是新加坡也的确是有一个民主政治制度在这里面，而同时人民行动党长期执政也是事实。那你怎么判断？每个人有不同的看法啊。观点：我看过几本李光耀写的书，觉得他基本就是东南亚小国强国领导人的水平，他并不是很了解中国近代史的真相，他了解的更偏向于中共篡改美化的近代史，也不太了解欧洲历史，他最了解的是中国、美国、英国、东南亚的现实和他经历过的历史，非常实用主义，以至于过于实用主义，他负担不起很高的评价。OK。观点：网络上有其他的人把习比作灭霸，一个响指就能消灭一个行业的一半人，很形象。他的确是灭霸。为什么？他不是响指了，他制定的政策了。当然，他一个响指可以制定一个政策，这个没有错啊。观点：早上王老师说，意识形态是中共对游戏行业下狠手的主要原因，深表同意啊。游戏行业上一波被打压后，现在很多是靠出海挣钱，比如日本手游市场被中国吃下了1/3的份额，
上海某厂商去年发布的游戏在世界各市场长期排在收入榜前5啊。他们为了迎合海外市场，必须做符合普世价值的内容。比如某游戏里就有这样的剧情：一统治者为了达到永恒，便收缴民间所有超能力量，导致叛军四起。这种强烈的映射现实的故事，要放在电影和小说里，早就封禁抓人了。观点：92共识就是一个没有共识，就是一个口号，完全没有内容。对台湾人而言，所谓的92共识根本不知道要遵守什么。当年的92会谈实际上是谈崩的。92共识这个口号是马英九时期苏起编出来的，所以面对一个并非事实、没有任何代表签字的口号，台湾人为什么以此为原则跟中国谈？中国对台湾谈不谈或打不打，主要取决于中国的实力，而并非一个虚假的口号。92共识当然是一个不存在的共识啊。为什么？因为这件事情当时谈判的确是没有结果，没有结果，后来追认的一个说法。当然台湾人不同意啊，台湾人不同意，其实这件事情老实讲呢，马英九把92共识作为自己的政治遗产是非常不明智的。为什么？你想一下，你把它当作政治遗产，意味着政治遗产是什么？政治遗产就是政治包袱嘛，你说了对吗？所以马英九在这个问题上，我认为是不明智的啊。情况：辉瑞 BNT 对于 Delta 病毒的阻断效能在澳洲被证实。凯恩斯港口的一位船只领航员被外来船员感染 Delta 变异株后，除其体内病毒载量极低啊。好消息是，与其连其亲密接触的家人、小孩都未被感染，这就是疫苗的有效性。斩断传染链外还不会生病，极度讽刺中国疫苗的防重症不防感染啊。观点：其实不止新加坡，整个东南亚国家都恨中国，但由于地理位置的根源问题，不得不双方交好。对于中国，他们更需要生产力和制造；对于西方，他们能够获得更多的世界主流国际法制度；对于李氏家族的新加坡，他们能够在夹缝中生存就足够了啊。当然，你很多我们经常无法理解的一些事情是什么呢？就是这个，我们经常听到一些客气话。经常我们对一些主人，你要说一些客气话，那么这些客气话经常会把它当作一个立场来理解，这就是外交场合的问题啊。所以我们要搞清楚它到底意思是什么。观点：朝阳与夕阳同样美好，一个在升起，一个在落下。习近平错把夕阳当朝阳，因为误判。等在中国前面的不是一片光明，是无尽的长夜。情况：昨天下午，国务院印发全民健身计划，到2025年带动全国体育产业，规模达到5万亿元。A 股体育股开盘大涨，金陵体育等等不断的在涨啊，什么安踏、李宁都在涨。大家还记得习近平提过的这个足球吗？足球结果怎么样了啊？这个全民健身计划又怎么样？我不觉得它能怎么样啊。情况：中国音乐学院接到通知，世界名曲宗教音乐不让教了啊。音乐学院啊。观点：新加坡的反对党太弱，我也想选他们，可是他们还不成气候。OK。情况：王炸王炸。深圳推行重磅新政今年年初深圳福田区一个44平米的学区房被曝天价成交，成交价1420万元，单价32万平方米。对于学区房炒作乱象，深圳新条例推出大学区招生和办学管理模式
然后建立义务教育制度的教师交流制度，合理均衡配置教育资源，优化教育结构。没讲清楚，我简单的介绍。深圳版的学区房整治方案2个，第一个大学区，推动大学区，原来是小学区啊。什么叫小学区？这个学校，比如说深中啊，深圳中学，深圳中学的学区一个范围，这个范围啊，那么在这个范围之内的所有的小区都上深圳中学啊，这就变成这个片区就变成了学区房。那么大学区什么概念？大学区就另外2个中学跟深圳中学共享一个大学区，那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你有可能在深圳中学，也有可能在2个很烂的中学，所以这个大学区里面的学区房不就一下子你就剩下了30%的机会了，甚至是剩下了25%的机会都有可能。所以大学区一下子就把学区房给灭了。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教师交流啊，深圳中学的教师可能交流到其他的中学去，让这些优质的这个教师资源流动起来。那你学校可能就慢慢的，你原来的名校可能就没那么名校，原来的烂学校可能就没那么烂。但大概率的情况就是名校烂掉了，但是烂校就没好起来，通常的情况是这样。不管怎么样，目的只有一个，打击学区房。打学区房的目的是什么？打学区，因为学区房涨价最快的就是学区房，把漏头的先打下来再说啊，大概是这样啊。观点，我认为新加坡不能算民主国家，因为它没有有效的政党轮替啊。另外，新加坡如果无法成为民主国家，其衰落也是瞬间的事情，只需要一个自命不凡的领导人瞎搞一番就行。民主制度是什么？民主制度就是想办法让一个自命不凡的领导人没有办法瞎搞一趟。民主制度啊。情况，郑州今天发布，今天一大早增加了27区12个街道为新封控区，现在小半个郑州已经沦陷了，武汉又回来了。另外，昨天封控区就是按照郑州第六医院为中心划出来的。OK， 好，明谢，嗨嗨什么意思？OK， 谢谢啊。好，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下个节目再见啊！再见之前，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做更好的自己。谢谢大家，谢谢。咦，什么情况？为什么结束不了呢？